你再指，香港你又話唔到事啊，知唔知啊？香港你又話唔到事啊，臭閪！屌你老母啊！口又臭，你才口臭！口又臭！你他媽的，你夠膽的去嗎？你是大陸啊？我是大陸啊，沒辦法，大陸人，我出生土長大陸人，沒辦法，怎麼辦？你敢去深圳去北京嗎？你到北京他媽的撿垃圾都把你打死了！哎呀，我屁股放屁！娘们子！他媽的，当时听说过人家了不起，你有本事到深圳，到我们北京，你敢说这句话？操你妈的八辈儿！他妈妈辱骂中国人，只有那老魔啊，你管了，你想做你做的呢，你想做哪里你是哪里，你自由你自由，我想做哪里就做哪里，管你什么事儿啊？操你妈逼！你一个人妈逼我一直3年前，人家下说我做这理所应当，你们还一个人做2个位啊？你凭什么一个人做2个位啊？你屌你老母我去，屌你奶奶，屌你8辈儿祖宗我去！屌你老母個臭閪啊！屌埋你阿妹啊！屌你老母！真的吗？你有本事跟我出去，要不是下车现在香港，在香港你敢不敢现在下车？咱不去大陸就在香港，你敢不敢？你敢動我一個手指不敢？你敢不敢打我？你又不借你個屁！你老母個臭閪！你臭閪！屌你老母晒命！行㗎啦，冚撚去！出去你就現在下車，你敢不敢？你就在本地，你敢不敢？你又衰到邊？媽了個臭逼！你夠不夠？你有冇全世界你哋整垃圾？全世界你都整垃圾，全世界都話你衰。哎呀，跟你吵你真他媽累！真他媽累！臭閪！你個臭閪！那你是什麼？